这个叶啥的，你夹，你都吃呗。那会儿，那擦了吃。这个，这个就是炮灰。得刷点油哈。炮灰。来，这就熟了。嗯，行不行？咸蛋怎么样啊？我喂的，是吧？啊，哎呀，提出表扬。烤上啦！应该给他，是不是往那边挪？那墙还能坐俩人？对，能不能行？这边上那顶能不能也行？专业烧烤师傅哈，能吃那玩意吗？你？能不能吃？啥不能吃？那都分量使劲，行了吧？啊？我说那肉行不行啊？还有俩影呢。妈，你这样吃了，妈，这个软不动。行了，够了，嗯，够了。不是，咱蘸料呢？蘸料。咱再蘸蘸料，那就好了。我坐这台也让我大半女害怕了。蘸料呢？我三十多层楼我都上了，这点玩意儿还怕？30多层楼？那啥呀？我给你吃，搬脚啊！你看，快来，来，快，自己拿筷子啊！拿一双米。哈哈哈！哈哈！你说光米？啊？那大哥这么着三米？啊？咋了？咋了？你坐哪吃了？你前面吃的光米啊？我都吃了，都吃了。你坐这儿，三角，坐。烤肉吗？嗯，从哪来的？什么呀？鸡油疙瘩呢？哪？这儿啊，这儿啊。上门找的。没有火呀，没有炭呢。放吃的呀。干干娘。绿叶包子。啊，干娘。没味儿，李总。假的吗？绿叶包子又回去了。谢谢谁？三娘。假的面吗？没味儿，假的。够吗？这不是假的。有钱了吗？钱呢？猪肉。猪肉。吃吧，管啥用啊？猪肉，猪肉。昨天吃的牛肉你也到了。钳子什么？钳子，钳子拿着。帮我再搁两块蛋。这红辣花。红火红的太阳刚出山。都是白的，白黑的。老爷子打的。小鸡儿了。给你送小鸡儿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姑儿送小军儿了。吃饭了吧？啊？干啥啊？再喊一喊吧。吃饭了吧？外面下边听不着你说话。吃饭了。妈呀！上来呀！你看呀。快点的，等你呢。看你这嗓子。王先生买保险是吧？王先生就能跟他姥爷俩卖保险呢。啊啊！你那姥爷吓得不敢接电话了。这玩意儿打电话，王先生，我卖保险，你买没保险？爸在那寻思寻思，半天也不吱个声呢，挂了是吧？再打就不接了，关机了。行行，买就买保险。我看你不行，你这打氧不是24小时打的呀？嗯呐，24小时，导氧。他缺氧了。那有凳子。那两天来，那两天他咋的？闷热的好几天。那天来完了以后，光这么热，他妈不咋的吃我全是包。现在没啥蚊子了。嗯，这有风，这两天好少。来，喝吧，喝吧。